洗衣机不清洁比马桶还脏，别再乱用筒字节了。教你干净省心的洗衣机清洁技巧，学会你也赶紧试试吧。今天就跟大家聊一下洗衣机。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，全自动洗衣机已经步入了大家的视线。全自动洗衣机确实给我们生活带来了非常多的方便，带来方便的同时，也带来了很多麻烦事。就是洗衣机用上一段时间，洗衣机里边的异味非常大，洗出来的衣服总有一股难闻的异味。我们先说一下洗衣机的原理。洗衣机是由内胆跟外胆形成的。内胆我们洗衣服时，衣服拍打的就非常干净，但是桶的外胆有非常多的泥土、灰尘、水垢，还有我们衣服上的脏东西都会附着在洗衣机外胆表面，所以洗衣机用上一段时间，恶臭味就非常严重。外胆我们是清洁不到的，但是有很多人做的就挺好，就像洗衣机的过滤网，一定要定期清理，洗个2-3次衣服我们就清理一次，这样洗出来的衣服会干净一点。但是大家看一下，洗衣机内部有很多污渍、水垢形成的细菌，我们是清洁不掉的。很多人会选择用筒字节去清洗，但是也很难把它清洁掉。今天教大家正确清洗洗衣机的方法，既干净又省心。下面一起来看一下吧。第一，清洁洗衣机时，先倒入1袋白醋。大家都知道白醋是酸性的，水中的水垢是碱性的，俗称水碱，就是水中的钙镁离子。白醋可以把水垢软化下来，用别的东西根本无法去除水垢，就用这种最廉价的袋装白醋就可以。因为清洗洗衣机时放的水比较多，所以白醋我们要多加入一点，才能把洗衣机外胆表面的水垢全部去除。如果这些水垢不去除，水垢表面会附着很多污渍、脏东西，根本清洁不下来。接着在洗衣机里边倒入一点食盐，食盐有杀菌的作用，就像洗衣机外胆常年的污渍细菌，食盐就可以轻松把它消灭掉。接着再倒入一点花露水，花露水可以起到增香的作用，让洗衣机外胆清洁干净的同时还留有余香。我们每次洗完衣服时都有一个淡淡的花露水香味，让你家的洗衣机再也没有恶臭味了。最后倒入一点小苏打，小苏打是天然的清洁剂，没有化学残留。大家看一下，就像洗衣机内壁这些污渍，有很多就是化学残留，香皂的残留、洗衣液的残留会附着在洗衣机内胆上，是很难清洁掉的。小苏打是天然的清洁剂，没有任何化学残留，就可以把洗衣机彻底的清洁干净。这时我们在洗衣机里再放入一条毛巾，洗衣机在筒字节的过程中，毛巾会拍打洗衣机的内壁，让污渍更容易的清洁下来。把所有东西加完之后，我们就把洗衣机的盖子给盖上，把洗衣机打开，然后把功能调到筒字节上。等洗衣机加满水清洁完成之后，洗衣机外胆表面的水垢污渍轻松就被我们清洗下来了。等洗衣机清洁完成之后，洗衣机就清洁的非常干净了，家中的洗衣机再也没有异味了。在这里给大家提个醒，第一，洗衣机的清洁仓我们一定要定期清理，这样我们洗出来的衣服才干净，才不会有污渍。第二，洗衣机洗完衣服之后要立马晾晒，因为洗衣机里边非常阴暗潮湿，很容易滋生细菌，发生霉变，让我们衣服变味儿。第三，洗衣机洗完衣服之后，洗衣机的盖子不要第一时间关闭，因为洗衣机内壁有很多水渍，如果把洗衣机的盖子给关上，洗衣机里边这些水渍是很难散发出来的，洗衣机就会形成难闻的异味。洗衣机的盖子最少要等半个小时以后，等洗衣机里边的水晾干，再把洗衣机的盖子给关闭，这样我们再用洗衣机洗出来的衣服就再也没有异味了。大家学会之后，赶紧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或家人，让他们也赶紧把家中的洗衣机清洁一下吧。